朋友们好，我是点吹。这4根就是我前几天换下来的那个洗衣机的吊杆，这种吊杆我也换过很多次了，每次换完我都是给它扔了。有些新手朋友啊，总会对一些东西感觉到好奇，觉得把这个东西换掉了，钱收到了还不是很满足。今天正好有时间，我就把它拆解一下，看一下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里面。现在就来开始拆它。这个东西我还没拆过，不知道是怎么把它拆开来的啊。旋好像也能旋得动，但是不是螺牙的。旋了好多圈以后，发现还是在这个位置，那有可能是卡上去的。卡上去的话，那就要把它撬开来了。撬开来看看。果然是卡上去的。这个里面还有一个橡胶垫呢，在底下。然后这边我看一下啊，这样的话把这个杆子就抽出来了。抽出来了，看一下这里面。海绵、弹簧，看了这个弹簧也还好啊，没什么变形的。把4个都拆开来看看，可能是4个不平衡吧，也有可能。这也还好啊，这个弹簧比另外3个都长呢。这个是单独的一个，这个灰色的这个，它这个长一点。它这个设计的时候就这样，所以在安装的时候啊，这个颜色不一样的位置不能装错了，一定要装在原来那个位置上面。这几个弹簧看上去都没有什么明显的损伤，所以说也搞不清楚是哪里问题的。就发现这几个橡皮圈有点变形，其他的还真没发现什么问题。没有发现问题啊。这台洗衣机打筒还是挺明显的，当时我修的时候拍的视频，大家应该看到了，看过视频的应该知道。换上去以后它就完全好了，而且这种问题还是挺多的，经常能碰到。我们能看到这个吊簧啊，这个吊杆里面的这些结构了，我们大概知道一下这个是什么个原理，它就是把这个筒啊给吊起来。所以说这换的时候啊，这一套要全部换掉，因为这必须得保持尽量在数据一致，这样的话才能保证这个打筒的几率会小，平衡度高一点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下期视频再见。